还记得那年夏天吗？那个电视机还是黑白的，新闻还没有被全面封锁的年代。1989年6月4号，北京天安门广场，坦克开上街头，枪声划破夜空。那一晚震惊了全世界。从那天开始，6·4不只是个日期，它成了一道伤痕，一段不能遗忘的记忆，一场还没完的梦。转眼36年过去了，你还记得吗？还有人记得吗？答案是有，很多人还在记得，而且越来越多人站出来纪念。你好，这里是希望世界要闻透视，我是杨正。随着6·4 36周年的临近，网络上各种有关6·4的纪念活动陆续出现。即将到来的6月2号，一场全球网络视讯纪念会议将如期举行，由各地的民运人士、异议人士与自由媒体共同参与。他们或来自台湾、香港，或远在欧美、日本，但都有一个共通点：不愿遗忘，不肯沉默。而今年的6·4也将迎来一场格外受到关注的演出——挺自由、爱台湾公益演唱会。主舞台在台湾，表演者阵容包括王彩樺、猪头皮、杨烈等，还有那位不畏打压、始终敢言的马来西亚歌手黄明志。黄明志这个名字在中国是敏感词，但在全球华语圈，他是一个勇敢唱出真话的创作人。过去10几年，他不只是一位音乐人，更是一位文化叛逆者、自由捍卫者。他的 MV《玻璃心》狠狠戳破中共小粉红的玻璃心，墙外更是直球批评中共言论封锁与思想控制。最近他又开炮了，在社交平台发文，毫不留情地将中共国形容为化粪池，并表示我真的没有办法在一个有文字狱的国家进行创作。这句话不只是宣泄，更是一种警钟。不久前，中共党魁习近平前往马来西亚进行国事访问时，黄明志还曾发文称习近平是小熊维尼，直指他曾经隐瞒疫情，压迫维吾尔人，并经常派军舰入侵马来西亚海域，毫无尊重。最后更喊话马来西亚人必须觉醒，不要忘记对我们国家的侮辱，不要让国家的尊严第二次被践踏。所以当他选择在6·4这天登台，毫不避讳地参加以自由为主题的公益演出，那将不只是一场音乐会，而是一场拿麦克风当武器的战斗。演唱会主办方印太战略智库执行长石坂明夫表示，国际社会纷纷扰扰，包括台湾邻国都有政治上的动荡。不管社会如何改变，挺自由是所有人、艺人、艺术家都在追求的事情。若没有自由，就会活得很压抑。他接着说，爱乡土也是永恒的主题。他认为爱台湾的艺人在演出舞台可能受到限制，这次音乐会提供舞台，让共同价值观的人一起办场嘉年华，也特别选在今年6月4号，一起挺自由，爱台湾。这场演唱会也勾起了不少人的回忆。香港演艺界巨星云集的民主歌声献中华演唱会，便是令很多人难忘的一幕。1989年5月20号，北京开始戒严后，5月21号，香港100万人游行上街声援北京学生，创下历史。5月27号，民主歌声献中华演唱会隆重登场，筹得1300万元支持北京学运。
当年这场演唱会筹备时间不足1星期，但在乐坛大姐大梅艳芳的号召下，香港演艺界一呼百应，巨星谭咏麟、张学友、罗文、邓丽君等纷纷献唱。演唱会台前挂上一条全港演艺界支持北京学运的红字白底布条。6月2号，支联会赴京代表团团长李卓人把1300万港元捐款送到北京时被拘留，被迫签悔过书，3天后才获释，而部分参与大会人士也已各散东西，而款项被北京当局全数没收。此后，从1990年开始，香港支联会每年都会在维多利亚公园举办悼念6·4事件遇难者的烛光晚会，这也曾经是全球规模最大的6·4事件纪念活动，每年有数万至10数万人参加。直到1999年，香港警方以防疫为由2度禁止该集会。2020年，北京在国际社会的一片反对声中强行通过了港区国安法，收紧对香港的控制。6·4纪念内容被视为触犯法律，至此维园烛光不复存在。但我们都知道，烛光只是形式，记忆才是火种。当这些火种飘到海外，烧进更多人的心里，它就不会灭。这几年，在经历被剥夺自由切肤之痛后，越来越多流亡海外的香港人站出来。无论是6·4、白纸运动、中共窃政纪念日，他们一次又一次地上街、办展览、举行追思会，推动教育，把被晋升的真相告诉全世界。他们不再只是说为了下一代，因为现在下一代自己也站出来了。最近一则消息让人震撼，当年的6·4学运领袖王丹日前在脸书发文披露，他收到一封中国网友翻墙来信，寄件人是一名中国高中生。王丹透露，这位高中生和几名同学准备在今年6月4号于学校内秘密悼念6·4遇难者，因此询问王丹可否帮他们写一篇祭文。对于这个请求，王丹欣然同意，直言：人心不死，薪火相传，还有什么比这个更让我感动和欣慰的吗？王丹表示，祭文已经发给他们了，他也摘录其中一段分享。祭文中写道：愿今日之年轻人继承这份信念，敢于思考，勇于表达，在专制阴影下守护自由的火种，推动社会改革，未必一蹴而就，但只要有人不忘、不退、不屈，民主之路终不会断绝。网友看到消息后纷纷留言，请叮嘱他们注意安全，活着比什么都重要，在中国能活着才有机会找希望与机会。中国年轻人加油！小伙伴们太感人了，加油！民主之路要靠人民自己走出来。是的，希望还在，就在这群年轻人的勇气中，在他们朗读祭文的微微颤抖却坚定的声音里。每年的6月总让人揪心，不是因为季节多变，而是因为记忆太重。但也是每年的这个时候，我们更清楚知道一件事：中共可以封锁媒体，逮捕意见人士，控制搜索引擎，但他永远无法把6·4的记忆从每一个良知未泯的人心中抹去。王明志的歌声是6·4的回音，
香港人的坚持是6·4的延续，那群中国高中生的勇气是6·4的未来。火种不灭，记忆不息。只要我们还愿意记得，还愿意传讲，6·4就永远不会只是历史，而是对抗集权的象征，是全体华人良知的底线。2025年的6·4，让我们不只点亮烛光，更点燃心中的那团火，传下去。这里是希望世界要闻透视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